好。哇哦。嗯，其实我觉得我本来不想太说太多的，因为我是靠实力说话的。我相信你，好吧？我们待会儿对口型。也是他的那种感觉，这甩葱歌吧。第一次才会选这样的歌。啊啦哒哒，是他的声音啊。是。这样的风格，然后会唱很多这样的歌。但可是这照片太假了，糊弄我们的。啊啦哒哒呀滴滴哒滴滴，啦哒滴啷得啷邦啷，巴巴哩巴巴，巴哩巴哩巴哩滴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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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啷邦啷，呀巴叮啷得啷得阿鲁，哇啦巴嘟嘟嘟嘟嘟嘟得阿鲁，叮啷叮啷得啷弄，哈萨哒哒哒哒嘟嘟得阿鲁，啊啦哒哒呀滴滴哒滴滴，啦巴叮啷。声音像是他本人唱的吗？我觉得不是。初音呢，其实他是一个二次元虚构的偶像，他是没有这个本人的。对啊，所以他所有的声音是用电脑的音源做出来的一个东西。融合了很多唱得很好的那个声线，做成了这样一个完美的。所以不可能是他唱的，听起来真的是我。不，肯定不是。你看着我的眼睛。对。他蛮真诚的。他肯定不会唱歌，因为其实一般如果说唱功不好的人才会选快歌，因为他听不出这个气息的。唱功不好的人才选快歌。对，蔡依林。没有，因为罗志祥，哎，他们攻击你。慢歌的话是考验这个唱功的。哦，就是啊，你还是说快歌没有唱功？我的妈呀！我也不会，我也不是的，肯定不是的。娜姐就是唱的快歌。菠萝菠萝蜜，我去。菠萝菠萝蜜，心中很难过。他说菠萝菠萝蜜没有唱。菠萝菠萝蜜特别不好唱，是首难度很大的歌。菠萝菠萝蜜非常难唱，它不仅需要乐感，还需要口齿清楚，真的是这样，要不然还有 rap， 真的超级难唱。好，我们现在有请三号稍微休息一下。哇。